这来到了俄罗斯，看到这些可千万不要觉得奇怪。这美女的衣服常年只穿一半，这大爷的衣服穿包浆了也不带换的，日子是能将就就将就，而且还十分热爱。他们虽然开着永不报废的车，过着将就的日子，但对于吃吃喝喝呀，可从不含糊。他们的沙拉肉是半生不熟的，他们的香肠里面全是牛蹄筋的，他们的奶粉只喝纯生牛乳的，用水一冲还能起奶皮儿，他们的蜂蜜是从不加白糖的，而且他们的巧克力啊是能让你越吃越瘦的。我知道你看完以后啊是一定想要尝一尝的。